乐器啊！线上的烧友们一起来！夜相机啊！ 以黑色为基底，搭配古文与帽檐内里，绝对是粉丝不可或缺的单品。最后，白兰手上的是联名纪念球，将原本全白底的棒球披上台湾虎航的经典虎斑纹，让虎迷及球迷一同来收藏纪念双方携手的时刻。 到开心音乐喜爱的球员乐天女孩。接下来为您展示的是旅游必备的联名旅行收纳包，防泼水、简易清洁，搭配多夹层的收纳各式小物，让虎将的 Rocky 为包内物品提供完美的保护。林小璐手上的是台湾虎航与乐天桃猿虎联名的绘制模型。 虎斑纹尾翼搭配人气王 Rocky 震撼球场，正如我们此刻一起翱翔天空，飞越不同的城市 ，Rocky 成为球场最受瞩目的焦点。音乐在笑比较好笑吧？医生转过来。